韓流來襲，導演柯一正和吳念真亦親手備料炒米粉，在這個週末要送給將近300位街友享用。吳念真希望借由這次的行動能夠帶來拋磚引玉的效果。柯一正亦都希望台北市政府對街友的寒冬安置能夠多用心。大導演吳念真親自落廚，旁邊另外一位大導演柯一正正在備料，兩位忙出忙入，不是在這裡拍戲，而是為了要帶給街友暖暖的感覺。炒米粉大餐準備上台，吳念真特別在寒流來襲提供給300位街友試下他的拿手菜，亦希望帶來拋磚引玉的效果，為社會送暖。不過這些米粉是要在街頭分送，柯一正認為如果能夠有一個大場地讓他們可以聚集在一起吃會更加暖。柯一正建議台北市長柯文哲對街友寒冬安置社會安定計劃能夠有多方面的考量，亦能夠重視無家者的人權。